以做耳环跟戒指。花了很多钱，花了一万六去做这个台子，你看你想丢哈？那这一颗啊，一块人民币。不过这个现在来了台湾卖是不止的，一颗五块。你在广州是好像真的是很漂亮。这样的手镯，这样的手镯，现在一只啊，好像是100万。哇，没错，扣头只叫塞哦，看钱无人塞。也安尼我嘛有呢。哼，我觉得吴先生让给我好了。对呀、啊。试驾现场，5000来的6000可以来下一口。9000来的 OK 好。这是什么？大家节目还要一起做下去吗？有钱有信心，我是吴淡如，欢迎收看《女人要有钱之宝物鉴定团之超级陪审团》，请来看看今天的来宾有谁。林耀星，台湾宝石协会荣誉理事长，近距离零接触矿区，掌握全世界的珠宝脉动。廖文良，擅长珠宝设计，精工，带您窥珠宝设计中的艺术之美。李成伦，拍卖公司负责人，身兼首席拍卖官，主要于各大珠宝行还有各地矿区。今天的超级陪审团阵容坚强，不管是珠宝、玉石、古董字画，老师们都将使出浑身解数，告诉你珍藏已久的宝物真正价值哦。好，欢迎永和的张秀佳小姐。夏木小姐好。哎，您好。来，刚才是好。哎，你好。在跟他说，哎，你很像一个明星，你很像一个明星。周佳丽。周佳丽有人说过吗？很多人。真的。哎，我突然想到周佳丽姐姐哈，她曾经来上过我们节目，她是嫁过。不是嫁过，她曾经嫁到大溪地区，啊、哇、哦！然后去她的夫家是做黑珍珠买卖，啊、哦！她下节目之后，其实她给我五颗黑珍珠，哎，哇！我说喂，我在黑珍珠在冲响，一路没得提起，这是在3年前的事情，是，来，我儿子是海水蓝宝吗？是吗？托帕石。托帕石，哪个人告诉你是托帕石，那就好。送我的人说是托帕石。那多少钱？不知道，不知道。那没关系。我以为你是买的，那就没有事情就比较严重。没有，朋友送的。托帕石很多嘛，对不对？对呀。那是哪里最多？托帕石全世界都有产，我印象中。印象最深是我到马达加斯加的河里头去，那时候是要挖红宝石跟蓝宝石，满地的，脚上地上踩过去的，都是托帕石。哇，所以那条河都亮晶晶的吗？对，可是都是白色的。为什么？因为托帕石它原色是白色的，或是有一点点黄色，通常是经过辐射。或加码射线或中子束让它辐射所产生的蓝色，所以这个很重要。我们的吕老师要鉴定这个到底有没有辐射，有没有辐射过的托帕石吗？当然有没有辐射的托帕石，也就是从河里出来的时候洗起来就是蓝的，很少有在洗蓝，有一个矿少了，非常少，但是是有的，几乎就是无色或者是比较淡黄色、鹅黄色，所以那个你生产出来的那些哈，其实就有点像我们中钢的炉石取出来的都差不多。但是缅甸产那个托帕石里面有那种金红石的，非常漂亮。哦，那这个是巴西产的那个帝王托帕石，这是比较好的托帕石。这没有辐射过，这没有烧的。天哪！如果它在河里看起来亮晶晶的话，不会啦。好像白雪公主因为是西矮人的森林哈。你不要幻想，在河里不高了，在河里面看到的话，你就是碎碎的，像鹅卵石一样。就是它完全在河流里面流动的时候，那个石头哈是没有鳞、没有角的，所以你看起来就有点像我们的那个玻璃哈，已经磨了很久了。所以像我们这种不识货的，就算捡到托帕石也不知道。可以，就算你捡到托帕石，他卖的工钱呢，去加工费差不多。好吧。所以你捡到那种无色的宝石，首先第一个你有经验，用手电看看，它的比重3.52，跟钻石一模一样。很蛮重，我会以为我捡到钻石。不过哈，不会坏了，因为它是一种斜方晶系的宝石，那钻石是等轴晶，还是不一样啊，它亮度也不一样啊。来，我们来试看看，请鉴价，500元。好便宜啊！不是，早知道我们干嘛讲那么多？你还叫我，我本来想去捡的。问题是这个不是托帕石啊，什么是托帕石？它是个玻璃呀。啊！照样照样，
臭化石啊，所以朋友被骗呐、啊，对，一个气泡，天哪、啊嗯，然后折射就是单折射的宝石，好，它只有1.50而已。所以它不是头发，头发石的比折射率是1.610到1.620，双折射率0.010，这个完全不一样。基里昂拿头发石啊，那会谁？大约差不多将近10000块了，也要了。对的，哎、欸，工钱还勉强够，是500就不用了。对，这个小红宝，哎、欸，自己买的，给多少钱？20000。张小姐，嗯，到目前没有真的哦。是的，这个如果再假的话，对呀、啊，店还在。18年前买25000，不会了，这么小颗，我真的不相信是假的。来，请见价，18000元。哇，这很小，炒的很小，对，但是真的，所以就是 K 金的价钱哦。不，红宝还是真的，小了一点，对，这个红宝是20分而已，差不多啦。店里卖20000多，差不多了。它有相当程度的加了很多所谓设计费啦，因为我们是就这个戒指的外观，它目前的状况。哈，我加改。你加了多少？我没有加，那我就接不下去。那事实上来讲，它就是小了一点啊。对，小的其实，我加10年前、20年后，其实很难增值啦。是，太小了。来，接着。是啥俩竹啊？是安怎？我那时候在逛市场的那个竹，卖玉的店，然后人家不是喜欢戴那个一串的吗？对。然后一个前面一个买了，但是他太大了，就三颗剪下来的，剪下来的，送给你，卖，卖给你。老板就问我说：“你要不要？”我说：“我要干嘛？三颗。”他说：“500块卖你了，你可以做耳环跟戒指。”嗯，500。你真的花了500块买了它？对了，还很认真的去帮他。花了很多钱。花了16000去做这个台子，你还能敢丢哈？不知你这哪里为理财来供好多贪小吃大呢？希望哦。为了一只牛哈，结果又开了一个牧场，这种感觉。台湾叫每人咧较大咧聘金。对啦，哎丢丢丢，哎。虽然每人买较大的聘金，这种代志我个人是常常在做啦。但是我也知道这是不理智的。来，请见价。其实海水蓝宝这个东西，它也是那个绿柱石，它跟那个祖母绿是同一个家族。海水蓝宝这个颜色才是正常的。一公克是5克拉，哇，10公斤是50000克拉，标价是200万元。红军团诚意征求，请将您宝物的故事、照片以及联络方式寄到年代电视台或是 email 指定信箱。下一个上节目的就是你。多芬新突破，金阳保湿系列，含独家金养配方，秀发轻盈水润，告别扁塌感。全新多芬金阳保湿系列。极致精润养护同步上市 ，iCash 联名信用卡全新上市，即日起刷卡就送超高点数回馈6倍送，周三四五加码点数10倍送 ，iCash 天天帮你省 cash， 手刷还有超高回馈。想要装一上完就定格不走样，全新 Maybelline 透白澄净粉饼，瞬效排汗粉体，瓦解汗水油光，12小时白皙清爽，我的底妆一镜到底，全新透白澄净粉饼。给家人的每道菜都要健康天然，我选奶素可用的康宝鲜味炒手，含有香菇、玉米、海盐、蔗糖，带出食材自然清甜。哇，好鲜甜！康宝奶素鲜味炒手，请中原康宝鲜味炒手限时抢购99元，包含鲜鱼口味哦。Gimme Five 玉山家乐福拥有联名卡，几乎独享福利5倍送，手刷好礼3选1哦。您办卡了没？全新力士愉悦清爽沐浴乳，活力香柠檬和清新水荷花香氛，传出一身清爽，整个夏天活力绽放。Just a little luck， 全新力士清爽系列。新凡士林瞬效亮白润肤露，经实验证明，肌肤4倍瞬效亮白，展现亮白美肌。同时修护干燥肌肤，肌肤的修护能量源自凡士林。吃海苔很营养哦，吃坚果最健康，夹在一起最好。新的原本山海苔坚果夹心，用营养的海苔把健康的坚果夹在一起，有袋有心最健康。原本山海苔坚果夹心。
全新十倍维他命 B3 亮白精华，凡士林现在买一送一。 HTC Boom Sound 超声动音响搭载杜比环绕音响， HTC Ultra Pixel 超感光前置相机， HTC Desire 826渴望最动听，亚太电信 GT 四 G Desire 826零元加码登录再送自拍杆。全新力士愉悦清爽沐浴乳，活力香柠檬和清新水荷花香氛，传出一身清爽，整个夏天活力绽放。Just a little luck， 全新力士清爽系列。万家香纯家酿酱油，选用非基因改造黄豆，独门酿制。万家香70周年好评上市，纯家酿香菇素蚝油，无油水饺蘸酱。同步推出多芬新突破清氧保湿系列，含独家清氧配方，秀发轻盈水润，告别扁塌感。全新多芬清氧保湿系列，极致精润养护同步上市。结果又开了一个牧场，大家回去吼，每人咧较大咧拼精。对啦，对，虽然每人咧较大咧拼精这种代志，我个人是常常在做啦。但是我也知道这是不理智的。来，请见价。2000元。3个柱子。不是。3个柱子也是逼货。好，然后这个那500块也是 B 的，银，哎，这是银的，对，那是银的，我知道。苏联钻你还花了16000，他就说他说银 K 啦，我银我他银，我知道这个不是钻石，然后全部都是苏联钻，这是这些材料钱。所以你那个财的钱也这不可能钻石啊，这个钻石还得了？我知道，这个我知道。啊，你这个项链，这个项链是我之前不安的。哦，我们没有算项链。对，这三颗。那逼货卖你500，真的太贵了。20年前，逼货20年前几天才扣，好不？几块钱啊？你们没有那么贵吧？但是说逼货起来贵过5块钱吧？以前贵过现在。对啊。因为以前很多台湾人真的不懂。我们到香港去进货很多人好像慢慢买，就是不要被香港骗，就是他不懂，所以买的稍微贵一点。现在一颗多少？现在这个，现在这一颗啊，1块人民币。所以你的价，你根本价格完全是这个银台值。不过这个现在拿台湾卖是不止了，1颗5块。你在广州是差不多这样的，你说我要买 B 的，你买到 A 的可以回来换，这样子他保证。有时候我们就不要随便。哇，那他台子送我16000，很贵喽。素的，不一定嘛，因为有时候他也是，他不是自己做嘛，他也要做，他交给师傅做，那师傅可能自己专门全部都做 K。因为我去年才做的，对，做 K 已经习惯了。对，他也不会做，他就要发包给人家专门有做银台的工厂，可能一七转八转转到大陆去做。对，我不相信这在台湾。一转转两，所以要很多手，一个人赚个1000、2000合理。对，都会贵一点，难免的，应该这样子推论合理的。合理。哎，这位姐姐，啊，这是什么？那个海水蓝宝。现在又说是海水蓝宝。多少年前买的？12年前，2000多块。连材质2000多块。对，它的来就是这个样子。实在不太相信，12年前买一个海水蓝宝，如果旁边。4K 金台也不可能只有2000多块，它有银的925。你为什么那么喜欢银啊？没有啊，没有办法买的时候就是这个样子。那是这样哦，这个因为不是翡翠，没有那个什么1000与多少钱哦。就是要猜它的10%的上下。但是我们可以请两位帅哥帮你指导一下。我相信这个连他们都束手无策。太没有自信了。是你要选镶钻吗？不是，银的，银的。是，对。来，那个，而且你这样看那么小颗，我就不相信这么远你看得出它是不是海水蓝宝。有4个眼睛会比较厉害哦。选哪一位？他只能告诉你上下。李总，
李总哈，李总哦，你要不要当？你要不要当一个消防旗？这种剧连蓝的我都看不出来，我看到一个黑黑的东西。就到这里，就在这里。黑黑的东西、嗯、，OK。黑的东西，不要用讲的，你只能比上下。啊？哎哎哎，他马上改哦。啊？马上这么保守？老师叫你再最后一次改的机会，来。我要去，你那两千丢吼啊，改。改掉的话，安全去拍两个，怕又怕奖。好说的哦，不像你教那么多的哦。海水蓝宝现在很夯哦。好来，来，请现价，2000元。刚刚的确曾经出现2000那个数字，你选错人了。对。是因为哈、哦，这颗，因为这颗不是海水蓝宝、啊，它不是海水蓝宝，它不是，它是托帕石啊。托帕石，这个才是托帕石。这是海水蓝宝哈，这个色哈，让你比较哈，戴出来应该是像这样的颜色比较，这是属于比较深色的。好，那这是带一点绿色的海水蓝宝哈，这样子。来，绿柱石。这个比较，啊，你看这个颜色，这太深，这比较贵，很明显的有那种浮躁的那种感觉哈。浮色过了，这个才不是浮色。这是天然的，这是天然的，这样子。海水蓝宝这个颜色才是正常的。那个李老师，我刚出社会的时候，因为我们没有办法，没有资格走进珠宝店，我都在看那个外面的柜子有没有。我记得台湾有一阵子出海水蓝宝，而且每一颗哈、哦、都大到一个，就说珠宝店的柜台大到一个要命哦，这么大颗，其实也没有很贵，很便宜，就几万块。对，就是我刚出社会时，对不起，是20几年前，是不是？你知道以前那个时候啊，那个一颗蓝宝石的话，因为它。海水蓝宝那个时候出来都是属于祖母绿型切割，类似祖母绿型切割、那个一个大概都80颗啊，70颗、对对，就那么大，是那么 大的，然后都是当坠子。是，那其实海水蓝宝这个东西，它也是那个绿柱石啊、它跟那个祖母绿是同一个家族，所以呢，它在市场里面哦，因为它大结晶颗粒大。然后呢，它的颜色哦是属于我们大自然的颜色，大自然的颜色，所以有很多的女星走星光大道的时候，大家都是在提供来来看一下、这个海水蓝宝给他们戴。因为现在已经挖到没有办法，就大颗了，剩下海水蓝宝。对，那海水蓝宝大颗大到什么程度呢？我们可以用海水蓝宝来做很多类型的切割。珠宝设计师不是只有设计 K 金的款式而已，很多的珠宝设计师现在用那个什么呢？用那个托巴尼呢，就是那个碧玺，还有用这个海水蓝宝，在做一些切割，啊，它有一些新型的切割。那我这边来介绍一下，比如说像这样一个水滴型的切割，这也是名牌的。那这种水滴型的切割呢，它上面完全都是凤梨，凤梨型切面。那这个的话，它上面一颗的话大概有28克拉左右。是，啊，那有一些的切割的款式，它也是属于标准型的。那标准型呢，它又去把它从水滴再转换成有一些零零角角的一种切割方式。所以你现在如果在珠宝展里面的话，可以看到很多的珠宝设计师完全都是用海水蓝宝来做很多类型的切割。好，所以没错，海水蓝宝很流行。对，流行的。刚才淡如姐说这个以前都很大，你知道有多大吗？这是我大概8年前到巴西去，到巴西去，你一个海水蓝宝有10公斤啊！哇，1公克是5克拉，哇，10公斤是50000克拉，一次挖出来啊，才10公斤，没这么大了，大概手上这么大，比重还蛮高的。然后呢，这是10年前的事情，我给你看，我去年去矿区的哈，这一张在矿区兜售的，进来回来都看都是什么？都是玻璃啦！啊，哦，在矿区很恐怖哦。在矿区卖，对，卖海水蓝宝，其实就在那里，因为你觉得相信原产地。10年前巴西可以一个10公斤，这是去年在马达加斯加呢矿区卖的都是玻璃。
都是假的，它上面还故意把泥土糊上去。那我去年呢有拍一个蓝宝石，还是蓝宝石，就是我这个10公斤我把它切下来的。所以你们肉眼看得出来吗？但你不敢揭穿，对不对？其实很难的，在矿区很难，因为它全部混在一起，有真的有假的，有玻璃，也有那种可口可乐的瓶子碎片在里头。所以是这样子的哈，你看这个就是，你猜它有多少克拉这一件？等一下，50。这个是我设计的这一件作品。乘400，这个到底圆大小多少？这个是这么大，这么大，就比这个小一点，圆寸。对，比这个小一点点。这个大概有180吧？180，400多克拉。然后我们上面呢用这个，不好意思哈，这是小弟设计的，这是我们的风采。原来你也会设计呢。这个是我动嘴巴哈，然后请那个我们的师傅。搞一只蜥蜴是很吉利吗？我跟你说，这个这上面很厉害的，这个上面是蜥蜴的。那个我们料设计师尊重一下小弟，第一次作品发表，隆重。这上面有黄色钻石，10克拉的黄色钻石，还有白色的钻石，用天然的钻石设计在上面。当然没有您的这个设计作品漂亮，但是我们的起标价是200万。在现场，我们李老师也在现场，对不对？是，400公克标200万，听起来还不太贵哈。对，结果我们的成交价是 double， 400多万。哇，在哪一个拍卖？在珍藏一品，我是拍卖官，我在现场喊，从200开始，220万，240万，260万。然后到300万，我觉得差不多。不是你自己买的哦？当然不是，现场李老师作证，有三个人在竞标这件作品。哎，李成龙了不起，他可以从这个挖珠宝，他自己做整个整合，从挖珠宝他开始磨，然后这个再开始设计，然后自己当拍卖拔枪锤。可是，我后悔了，我那个10公斤切出来只有这颗最漂亮，剩下就先碎片了。真的？对，碎片没有用，可以这个种花养金鱼，剩下的。可以送给我们吗？我家有鱼缸。可以啊，可以啊。我们见到了一个人2颗。没关系，那我们那个廖老师说呢，他就免费帮你设计，我就一个人送一个。哎呦，这都是你的。刚刚这样完全无瑕。妹妹，你今年几岁？25。我儿子13岁，你可以等一下。你手上的戒指值多少钱吗？他妈妈说等一下了，不用了。这个也是。红金团强力征求，请将您保护的故事照片以及联络方式寄到年代电视台或是 email 指定信箱，下一个上节目的就是你。新凡士林瞬效亮白润肤露，经实验证明，肌肤4倍瞬效亮白，展现亮白美肌，同时修护干燥肌肤，肌肤的修护能量源自凡士林。iCash 联名信用卡全新上市，即日起刷卡就送超高点数回馈6倍送，周三四五加码点数10倍送。iCash 天天帮你省 cash， 手刷还有超高回馈。全新10倍维他命 B3 亮白精华，凡士林现在买一送一，哪里有快线地？关门，关门。不用钱，奶牛开学季买2双，再送1双，大人小孩都开心。奶牛四季尝鲜味，鲜上加鲜，鲜提味更美味。追求更高境界，就要高纯量，让鲜味更上一层，鲜提味更美味。四季高纯量酱油，全新力士愉悦清爽沐浴乳，果粒香柠檬和清新水荷花香氛，传出一身清爽，整个夏天活力绽放。Just a little luxe 全新力士清爽系列。多芬新突破清氧保湿系列，含独家清氧配方，秀发轻盈水润，告别扁塌感。全新多芬清氧保湿系列，
极致精润养护同步上市。必胜客缤纷三享龙卷风饼皮，横扫全场的三倍惊喜，三种惊奇饼皮一次享受，美味缤纷三路，放享欢乐三次方。必胜客为幸福加热，丰盛海鲜加上枫糖培根，整瓶海陆新上市。平常拍戏我依赖专家，在家里我只会信爽健电动适应皮机，瞬间去除脚底硬皮，你看多彻底，柔滑双足随时拥有。我超爱爽健电动适应皮机，好事多和各大药局现正热卖中。男人就是要清爽，全新 Nespiole 十倍碳男性专用沐浴，控油洁净，身体清爽由我定义，十倍碳沐浴，好男人没理由 Nespiole。Makes a woman feel beautiful. It's about a presence, a radiance that shines deep inside. It's an elegance that glows from within. Je ne sais quoi, a youthful aura. 兰蔻基因复活露，独特基因修复科技，层层修护所有年龄的肌肤，不论几岁都能透出年轻光彩。兰蔻基因复活露，兰蔻全新力士愉悦清爽沐浴乳，果粒香柠檬和清新水荷花香氛，传出一身清爽，整个夏天活力绽放。Just a little luxe 全新力士清爽系列。已经切出来，只有这颗最漂亮，好，剩下就剩碎片了。真的，对，碎片没有用，可以这个种花养金鱼，剩下的可以送给我们吗？我家有鱼缸。哦，可以啊，可以啊，我们听到了一个人两颗。哇，没关系，因为我们这个廖老师说呢，他就免费帮你设计，我就一个人送一个。哎呦。你在做非常好啊。好啊，好不好嘛？我一想问候，他误以为我们脸皮不会那么厚，对对，你真的看错了，我们就是有。哎，不好意思啦，啊，这个冤有头债有主，他们两位猜不中的，本来是猜中的，好，恭喜张小姐，谢谢，谢谢。台中的谢依婷，我看到你的名字我吓了一跳。对，我刚刚想说你怎么会跟那个同名，后来想说没有啊，就差一个差一个字，很多人都这样说。对，我怎样，他问说那个谢依什么，是不是你的你的亲戚姐姐？我是塞，真正我是塞。好，他的妈妈其实你看的东西就是等于半个藏家了。是。他今天带来呢，这些东西都是妈妈的。妈妈很早就开始买珠宝，那最近呢看了节目买的更多哈。然后看了节目之后呢，他就很后悔说哈，二十几年前买的玉石，因为妈妈喜欢买买卖卖嘛。嗯。好的，自然都卖走。让给朋友哈。所以觉得很可惜。是啊。妈妈还说，妈妈坐在下面不肯上来。他的理由很怪，有些人是因为自己长得太胖不敢上来，对不对？他不是哦，他是说我怕我露面之后，我的朋友来找我要买这些，我就完了。我怎么样？你不会介绍给李老师啊？李老师、廖老师吗？嗯，好，就大家很喜欢哈，跟他就是就要从他手上把东西拿去，因为没有错，妈妈很有眼光。哎，妈妈留下来对你比较好吧？对啊，我也不希望她卖，真的，这都是我的呢。家里只有一个女儿，对，哎呀，太好了，是不是？有没有兄弟？没有没有没有，就只有我一个独生女。独生女，恭喜你耶！恭喜你耶！绝对袂使卖，对不对？对，嗯，哦。妈妈要养老啊，对不对？然后你也要养老吗？这样就够了，真的。嗯，很漂亮，对不对？对，妈妈蛮有眼光啊，她不是随便去买的。好，你看，看起来蛮美的吧？嗯，哎，这就是一个印章啊。对，一个印彩，很漂亮的。早期这个印章还蛮多的，卖不贵。嗯。现在好像没有人再拿去刻印哈，都拿来做项链。是啊，现在这么厚的料哈。嗯。
就没有人拿得做印章嘛，是，现在都是尽量把它取成手作啦，或者做什么物件这样子，做印章好，因为使用率不高嘛，真的是很漂亮。这样的手镯，这样的手镯，现在一只啊，要将近100万。哇哇哇！就是冰种的要100万，冰透，干净。但早期这个都，我很多年前都还收过，有人送我。是啊是啊是啊，是白白的，反正对，只要不绿的印章都还蛮便宜。这个我也拿过去大陆。朋友哈、哦，让给他了。怎样？我也让过你也让过，让多少？这样一个，两倍大，台币18000。好几年前，那我怎么不拿来让我呢？哎呀，我那时候觉得好好赚了、啊，因为我存折才2000而已。没错，没错，早期买那个真的是白的1000，然后这个有一点绿的2000。我朋友跟我讲说，都拿来送人呢、啊。我这个是主动还价，我说好吧，那就让给你好。我心里想，哎呀，那健康旅费都有了。你连朋友的钱也赚成这样？没有，不是他自己愿意的。那现在就人家卖了50000人民币啊。我还有没有，我说没有，这才是生意嘛，对不对？所以我有时候没有人都那么精的啦，没那么厉害啦。我觉得好，那这个买价是8万，8万，是，对对对。你妈妈买的时候已经不便宜了，对，因为她是今年也是朋友让给她，18000吓到我。对，人家卖了50000块人民币，请见价，25万元。哇，这个很小，你也估到50000人民币。现在是这个已经涨很多很多了，这个行情就要哦。这个现在您只要好，都在像这样一设计是很漂亮。我要去把我那印章找出来，好开心哦，真的。对对，的确，这个是很好很好的一个作品，谢谢，不错，谢谢谢谢。我们讲说哈，后头比较衰哦，看钱无人做，我嘛有呢，我比较衰，我较细只小个。哎，你的比较，但是我轻哦。母亲讲的哦。身为珠宝设计师，设计这样你有什么感想？丢掉。这个是我难过的地方。第一个呢，它这个印章印材的部分哦，我告诉你，印材一定要大，要长。像它这一支印材是圆形的，圆形的话做生意最好。哦。方形的做不动产的管理最好。那班长干脆这个，不是啦，那我得5000块。让给我好了。对呀、啊。5000块，我宁可做底拍，好不好？好啊，来拍啊。大家做朋友你就喊价来，5000。来5000，有没有要出价？现场。5000，来6000可以来下一口。有没有要7000？大家要做朋友就7000，是7000，两是7000，都买不尊重待遇哦。落锤，7000，不要再说了。8000。8000，没有加价，8000现场哦，有9000，对不起，电话线上，哎，现场有没有出价？哎，那个坐在最后面那一个，9000，OK， 好，九千。你是什么？大家节目还要一起做下去吗？不管了，我们今天就三线，1、2、3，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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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把这个这么丑的设计剪掉，快点。我可以上，没关系。这个张老师，来，开玩笑，这个本质是要多。我来介绍一下好了啦。这个印材呢，一般来讲都直接是绑这个样子，对不对？可是绑这个样子的时候呢，没什么帮助，它只是一个图腾而已。对。要怎么做呢？怎么做？接来这红碎呀啦！各位请收看，命运好好玩，真心珠宝鉴定团。要怎么做呢？我这样告诉你，这个它这个印材哦是圆形的，我们去做一个圆形的这个钱。古钱啊，孔方胸啊，这是一个祖钱的图腾，你用 K 金来做。K 金做怎么样呢？做这个样子。然后呢，一定要买珠泥。珠泥哦，不是我们一般的那个红色的印泥就好，不是，要珠泥。朱砂磨的。朱砂磨的，把它垫在这个盒子的底部，然后把这个塞进去，把这个印材塞进去，你根本就拿不出来。拿不出来，拿不出来怎么盖啊？哎，不要盖了、嗯，这个不是去刻印章拿来盖的，是来做风水的。对，你只是放在你的裤头，绑在腰间，后头一只塞太紧，无人摘。安尼啊，这人无人摘嘞，就是顶面要有修栓啊，要有钻，而且钻要钻一圈。哦、啊，你三两圈也可以，三圈转一圈，两圈，三圈，四圈。
非常好，一定要找我哈，还有钱赚哈，谢谢。这个到底值多少钱呢？我们刚刚一万块落锤，哼、嗯。这个。差不多值多少？差不多二十万。哇，不会吧？这个才二十万。他还不愿意割爱了。他刚刚五千要让我们。这钱还二十万？这真的以前两千块，我骗你。哦，以前对，两千块是那个。那个屁股啦、啊嗯，你当逼货、啊。以前呢、啊，以前真的拿来做印章的也不，也不值两千块，这才二十万哦。对呀、啊，哇，都起来了，一万块钱是您的了。对呀、啊，他回去做法，因为他最近、变成一个风水大师。对，没找了，谢谢。你看印章长成这样，吓死人哈。我跟你讲，哎耶，哎呀呢，搁点扣头，扣头直接塞碳。无人知，而且你就爱去甲暗藏起来。啊！哎，放喺内底，能做一个好，你知无？来，鸿运当头，换了多头的好啊！哈，谢谢哈。对啊。哎，哎呦，啊，这个也是，但这个不是印章哦。这是领馆。这领馆，领馆应该要两边，两边都可以有东西穿过去。它是不是？那叫玉馆。哦。所以就跟我们自来水管一样，两边都可以穿的。啊，对，它就是原来哈，是那它的来由啦，是清朝的大官啦，哈，哦，这个什么那个，对啊，有个东西插的哈，这个插羽毛的，戴在手，所以它这里有个洞，啊，但是它不能穿过去，绑在这个帽子上。它的颜色就是不错了，就带一点黑哈，那种花青。我这次又跟台中的朋友买的，买多少？那时候买二十。哇、wow. ！不同一个，妈妈有很多这样的朋友。他们三号群，对，同号是同号。台中的贵妇同号有一点怪，就是买一买，然后看着，你这个一定要让给我，你一定要让给我，是这样吗？差不多。然后你妈妈也会去抓人家说的手，说哎呀，不，这个不背瓜啦，我就介意嘞。对，大概都是这样。你给一点啊，背瓜啦，对，很怕给人家看到他的货。藏起来，奇怪，那为什么他们不走进台中的珠宝店呢？有交流啦，交流会啊，也是喝下午茶，大家聊聊天的、啊、哈，对不对？来，请见证。谢谢。完全没有功能，真的很好。是妈妈送的。我是独生女的，没有那么简单。如果你交的男朋友让老娘看不顺眼的话，你就知道了。我宁愿不要去打狗。是，我妈妈说的。我们可以一起研究如何把看不顺眼的女儿的男朋友哄了。真的。侯金銮、陈医生、请将您保护的故事、照片以及联络方式寄到年代电视台或是 email 指定信箱。下一个上节目的就是你。多芬新突破，清氧保湿系列，含独家清氧配方，秀发轻盈水润，告别扁塌感。全新多芬清氧保湿系列，极致精润养护同步上市。吃饱未？吃饱未？葡萄真正招人客，爱好人客吃欧巴。诚心款待，统一面上澎湃。相信饼干是一种诚实的食物，我们努力寻找最好的食材，用最单纯的做法，没有你看不懂的原料，做出饼干最纯然的味道，就像自家做的单纯美味。We made 新凡士林瞬效亮白润肤露，经实验证明，肌肤四倍瞬效亮白，展现亮白美肌，同时修护干燥肌肤。肌肤的修护能量源自凡士林。来，你有快设计，穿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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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来一双不用钱，来你有快设计，买两双，再送一双，大人小孩都开心。全新十倍维他命 B3 亮白精华，凡士林现在满意送您。多芬新突破，清氧保湿系列，含独家清氧配方，
秀发轻盈水润，告别扁塌感。全新多芬清氧保湿系列，极致精润养护同步上市。吃海苔很营养哦，吃坚果最健康，夹在一起最好。新的原本山海苔坚果夹心，用营养的海苔把健康的坚果夹在一起，有的有心最健康。原本山海苔坚果夹心，给家人的每道菜都要健康天然。我选奶素可用的康宝鲜味炒手，含有香菇、玉米、海盐、蔗糖，带出食材自然清甜。哇，好清甜！康宝奶素鲜味炒手，请中原康宝鲜味炒手限时抢购99元，包含鲜鱼口味哦。好兄弟，难得回来，别客气。7-Eleven 便利中元节，中元就近买，宽带看五星。现在买任一组 iCash 点数19配送，买任三组再送旺旺一包，好利多看哦。四季尝鲜味，鲜上加鲜，鲜提味更美味。追求更高境界，就要高纯量，让鲜味更上一层，鲜提味更美味。四季高纯量酱油，全新力士愉悦清爽沐浴乳，果粒香柠檬和清新水荷花香氛，传出一身清爽，整个夏天活力绽放。Just a little luck， 全新力士清爽系列。喝下午茶，大家聊聊天了哈，对不对？来，请见证。30万元。完全没有恭维，真的很好。3年前我们也没有估这么高了。不错。他确实是台中贵妇，有眼光。来，你妈妈在你成长过程中也一向给你最好的。对，妈妈也很疼我。将来你只有你一个女儿，不疼你疼谁？对，那家里也有房地契呀、啊，有土地、房子之类，都是你的，都我的，这都我的。这同时吊起来了，哇，像圣诞树。我怕我女儿将来长大了跟你一样，说啊，妈妈没有关系，我知道都我的。来，哇，这个也漂亮了哈、哦，这个算是紫色的坠子，也是跟。也是从朋友身上扒下来，对，是从朋友身上扒下来，厉害吧？对，厉害。买多少？30。哦，等一下扒一下就是2-3万，你妈都，你们这些贵妇团出手都30-40万。这种紫翡翠啊，玻璃种一般都带蓝色的，对，带蓝灰色啊，不错，哦，整体上还不错的。可是它紫色有点勉强。是，它就是、它这种这么透的哈，这紫色不会很鲜艳，对，都会带蓝色。这样要30，我真的觉得。高了吗？听起来好贵。没有关系，来，没有关系。几年前真没这么贵。嗯，来，请见价。20万元。其实这个老实讲，但是它这个力没有很大。嗯。哦，然后整个上来讲，它也是推底的。嗯。色是不错，水头我觉得很好。是。哦，但是我觉得30万是稍微高一点。对。好。实话讲，那个朋友应该很高兴。嗯。好，接着来。他说叫做鸡油黄匪卓，哦，这个寿宝，哈、哦，对，台中的一家珠宝店，对，台中的珠宝，那时候在就是全的珠宝店又收了，嗯，妈妈去逛的时候把它逛了，妈妈会不会很会杀价？妈妈很会，很厉害，所以要收的她一定杀得更惨，这本来开价多少？这本来开价多少？多少？杀价。30，你看，人家要收了，就趁人之危开到12万。嗯，因为前哈，我们都有是在就是跑街啊什么的哈，啊，真的有一个朋友哈，透过朋友跟我讲说哈，他需要一笔钱，他要退休了。嗯，好，那那个店呢哈，我们去看以后，那东西并没有很好，在我们台中市的这个算是一个菜市场旁边闹区，好，都真的不夸张，我们去了哈，就跟我朋友两个，他需要用钱，我们两个就一个人拿100万现金放在桌子上。然后这是一个买货的好方法，就好，我现在都不要这样一直跟你算，你这一整店的100万了，我就放在桌上，一人拿100万，挑到你高兴为止，大概就过来钱。不过那个是拿，这样子，那个是多少年前？
对，那个我小的时候，可能有38年以前。现在拿100会在人家桌上都提起他拿走，真的是，现在不稀罕。所以那颗赚很多，对不对？没有，因为就把所有货切掉，然后我们江本求利还赚一点点利息。我也是哦，2000块卖1800。18000，不过我要跟您说，我现在讲的意思就是说哈，其实哈，在哪里哈都可以买到便宜货。第一个，你要懂，你不懂哦，大朋友在乱讲，这样以讹传讹，很危险，很危险。我要劝告所有的朋友哈，就是说哈，很多人以为说，哇，现在世道不好，很多人缺钱什么什么，那个都是包装了。对，一定要真的，你稍微懂一个程度，你如果不懂，乱买。你不懂，你以为你收到便宜货，其实对对对，我现在要彰显的这一点就是哈，其实哪里都有便宜货，所以您要懂，然后至少自己做一点功课哈。我是苦心不，其实你讲的也是，因为很多人哈有一些投资，他会来问我，但是我说你为什么，我只能告诉一个这个领进门哈，你可不可以不要每一个都来问我？是啊，那你自己是不是可以读书，或者是去研究一下？大家听到叫你去读书，拢走去，哎，烧掉掉。真的很多人这样子，我说老师跟你讲哦，看点书嘛。就他就，啊，我问你就好了。对对，不行，不好的，真的。对，我们不是说不愿意告诉你，对，而是说哈，您这样子的方法其实不是正确的。而且老实说，很多人不想负担这个风险，因为任何东西压力也大。是，今天卖你买金条，有可能第二天跌20%，就这样吗？好，来，请见价，18万元。好，恭喜您。这个现在是我觉得是最有前途。第一个它的这冰种，然后颜色很鲜艳，然后又干净。他唯一就是手微小了一点，真的我也不小，只有几个小朋友能戴，很麻烦，对不对？哈，这很漂亮。廖老师设计的话，可能就是做成一个龙凤，做坠子。我会直接帮他把那个手型修小一点，之后再戴进去。谢谢，很美的，谢谢。所以你妈妈可以这样做，不要相信男人的话，不要相信他。对。好，就所以这个镯子有潜力哈，但是还好你买18万，总是要杀点价哈。哦，这个也是蛮漂亮的哦，可是它都是这3年内的东西，它1年前才买的原石。我还是那句话哈，您专业都要内行，再加上小小的一点点趁人之危，总可以买便宜一点。你哪要乖掉，再敢讲哈？好了，我这。其实也是互蒙其利啦，没有说什么趁人之危啦，就我们只是拿现金然后帮助对方。對，其实有时候他也是各取所需啦。其实啊，我是这样觉得，就是说假如说您真的有自己的朋友，有自己做珠宝这个生意，我真的要劝告各位，我从以前教书是这么说，绝对不要借钱来做。对，你借钱来做哈，你要付利息本金。其实我们买货就输掉了，他一定是10块钱卖你12块15块，你摆明就已经输掉了。所以你一定要用自己的钱、自己的能力去做，这个比较不会有失算的地方哈。好，这颗看起来蛮漂亮的翡翠缎面，总共花了你妈�妈，她后来自己做台子，总共35万。35，你想看这些都你的，哇，你看到这样完全无瑕，对不对？可是我猜超漂亮的，你妈给送给你哈，你会戴吗？跟你的型不太像，那你还是戴了一个镯子啊。这个妈妈送的，这个也很漂亮啊。白翡哦，都妈妈送的。哇，我是独生女吗？哇，妹妹，你今年几岁？25。25哦，我儿子13岁，你可以等一下。我这个戒指是多少钱吗？我跟这多少钱呢？这要多少钱？随便都是几十嘛。对呀，他妈妈就随便。我家的不用，这个也是。我家不用。儿子180哦。好，真的。几岁？21岁啊。没关系，少4岁的。180公分。身体好啊。有没有男朋友？没有，现在没有男朋友。现在没有。机会来了。
非常好，等一下就让你看相片，好不好？谢谢。我就是里面大家遇到的独生女哈，朋友都很多，就会看到说啊，不好意思，小东你也用功，都在表面上讲，对不对？尤其如果你家有点底的话，是。每次这样讲的，我就跟他说，你如果是我朋友，就不要继续再给我讲下去哈。然后后来我都会补一句说，没有那么简单。如果你交的男朋友让老娘看不顺眼的话，你就知道了。嗯。我宁愿丢去打狗。是，我们这种有独生女的都是这样心情，你懂吗？我现在了解了，懂吗？懂。男人是这样的，卖锤个几几几玻璃的耶。你看我男的讲你啊，情况是快嘞，情况是快嘞哈。其实嘛是礼拜了，生活上吃饭吃饭嘛，我菜加对不？没有说你，我讲话咧拉咧拉咧，你是有专业人。不是我，我说的意思是说，我像我这一这班的大儿子，不是你教出来的儿子，应该也不差啦。啊，这就很难讲。你知道有独生女的妈妈就是这个心情，嗯，非常怕长久栽培的这个女儿就被骗了，就被骗了啊。他自己儿子倒是有独生子就无所谓，去骗人便多骗几个人。来，请见账，70万元。恭喜你！这个妈妈真的太开心了，真的太开心了，很不容易了。其实哈，妈妈好厉害哦，真的，妈妈好。60万，嗯，真的是。整个做起来三十五，完全无瑕。他买原石，对啊，不容易哎，哦，真的是。你妈真的不是珠宝业的吗？真的不是，她是收藏家，收藏家，心灵拍卖高手。对，她应该不只收藏这个，对不对？还有没有别的？他的兴趣很广泛，真的。还有什么？你说，妈说不能说，你看不能讲哦。还有收藏房子啊，我觉得你妈可能可以跟我做朋友，我的兴趣也非常的广泛。我们在研究，我们可以一起研究如何把看不顺眼的女儿的男朋友哄。真的，妈妈很会。对，真的。她曾经做过什么事？很多，很多，讲一个。因为这样漂亮一定有人追嘛，他怎么轰？嗯，他通常就是，他一个颜色我就知道了啦。真的？对，哦，就说你带回家，然后他虽然还客客气气请他吃水果，但是一个颜色说，嗯，对，我就知道了，没有听妈妈的话。真的，这样轰走了几个？有没有一打？差不多，差不多。你的心情我明白，妈妈都会担心女儿。当然，嗯。所以我朋友常常问我说，啊，你万一一个女儿又离家怎么办？我说她没有关系，无所谓。她说，哦，真的好开放。我说不是，不管她住在哪里，我会买一间房子在她旁边。好厉害，超厉害的，真的真的，嗯。这个是5年前，嗯，又是从台中的贵妇朋友上拿下来，直接从手上抓起来，然后就直接把钱丢给她，对，丢给她，对，丢了50万给她。哇，大手笔，好客人呢，这是好客人。嗯，来，请见价，35万元。这朋友又赚了。首先呢，哈，要跟你们解释说，哈，以后你看到这黄翡哈，是这个颜色，这100%不是天然，它就是烤出来的，啊，真的，它是做出来，只是颜色哈，加热过的，加热是烤出来的。哦，第一个。第二个哈，那你买这个时候，因为哈这颜色很深的哈，你很少，你很没有注意看到哈。巧克力色的是烧出来的，是的确烧出来哈。然后再来就是裂，一道裂，它有一点哈，哦，好几道裂痕，很多道哎，哦，很多道哎，现在还有35，蛮严重的，对，很严重，嗯，很严重。那只是它整体效果还不错了，哦，那这里两道这个很最明显的。我把它拍一张照片让你看一下哈，让你了解一下说哈，像这样很明显，它很严重，很多条，哇！所以说哈，可能当时买的时候没有注意啊哈，所以说像买这样的手镯哈，就是它并不是很通透的，真的特别注意哦这些边边角角。所以它其实也是因为那个翡的红是烧出来的，在烧之后它的裂痕更容易变大，比较容易啊哈，就是那个颜色对比看得比较清楚。那这个颜色是的的确确，我可以保证它是做出来的。这个是一个雕花的镯子哈，是就是从刚快收掉的台中珠宝店买的，买了28万，对不对？好，这个要估价来。
我们要来这个压轴宝物国大学，到底要写多少页？你妈妈应该有给你念寿记，看一下。他妈妈哈、哦，眼睛露着一个，眼露凶光，就是歪给不丢。来，在李老师的那个，你这次买多少？28哦，好。那你觉得哪一位看起来做人比较可靠？做人比较可靠。嗯。你要选哪一位来？啊，这么帅就请个啊，廖老师。廖老师好帅哦。我就知道他喜欢那个示范。反应很快，很好。开一下玩笑。来，非常上下平。因为他觉得说这个东西看过了之后就会把它丢出去，3秒钟之后它就自动爆炸了，你知道吗？我就是这个人。不要看到漂亮女生就二层来，快上或下。哇，李老师拿着之后在那边走来走去，我哪看得到啊？你要拿远点，拿远点。他说拿下来看比较清楚。不是，他那里有装绿色镜，他认为他可以看清楚。绿色给你比较，那里面做一个价钱比较。后面翻过来，后面要看一下。这就是最好的绿色，这样子。好，你先看对了。哦，让你做比对一下。哦，那颗蛮可爱的。长这么容易？非常好。反正你命中率很低啦，快下下。翡翠，你一直看那个妹妹是怎么样？看翡翠，好不好？妹妹好，过了。他说下，你要不要改？啊，老师不是这样说，老师不是这样说。没有吧？其实可以吗？最后一跟你说，老师这样。外面的任何男人说都比不上妈妈说重要。没错，对呀，对对。他们不会把财产给你，只有妈妈会。哦，好。好紧张哦，请见价。40万元。帅没有用，太没有用。你是我的眼，带我流泪。我跟你说，廖老师，你不要难过，我们制作单位很高兴。我比较难过，你不要难过吧？不用，你不要难过。我跟你说，外面男人真不可靠，真的。我说往上，他说。老师会估便宜一点，看吧。因为李老师的一个习惯，只要是看到那个灰或者李老师故意骗你，他拿一块比较漂亮的来比。就这手镯，你看哈，这手镯它带紫色，干净。因为李老师其实不能怪李老师，他没有近看的哈。对。我们从来没有怪他，我们非常喜欢他。你制作公司开始喜欢我了。对。然后再来就是哈，他这个真的是。你今天让我们少花了好几万块。大无瑕哈，然后这个颜色也够鲜艳的哈，只是比较更鲜艳的是不容易了。不过基本上手镯是比一般的坠子，刚才说坠子比较。对，它是个雕花镯。对，但是手镯还是。成色不错。对。有40万。不错，这个真的是。恭喜啦。这个哈，我在台北，我在那个台中哈，我们还有那种。那种大饭店啊，摆类似的啊，它标出来很高很高，类似的，标准呢还高，类似多少？好高，真的，但它可以还价，我是没有跟他换的哈，啊，标了很高。当然了，叫妈妈一定要留下来。虽然少拿了10000，但是你赚了70000。对，没有错。好，谢谢谢小姐，谢谢。侯军团强力征求，请将您宝物的故事、照片以及联络方式寄到年代电视台，或是 email 指定信箱。下一个上节目的。